你看，你不能怂啊，勇哥！上次被我打倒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粉丝做了视频，我反复播放。这个太过分了，我靠！反复播放有点过分了。拉夫看到了，告诉我让我来，交给我，交给我了。房子附近，房子附近。我在前面这个石头，在这石头。哎呦，给我几个机会！一个去，让哥来。在石头后面是吧？对，石头后面，我们帮你护驾，拉枪线。你大哥打呀！哎呀，我想死了！你大哥打呀！哎呀，我想死了！算了，我竟然被烧死了！